今天这一个活干的都有点不好意思发，本来觉得这个故障手拿把掐，结果不尽人意。这是一个刚装修好的房子，现在正在安装开关插座。这家客户的开关插座包括灯具都是网购的，这不还没按完呢就出现了问题。先看一下客户家的故障现象，就是客厅灯不亮，这些灯都是客户从网上买的，网上派的电工师傅，灯也拆下来了，但是没有找到原因。他现在就客厅灯不亮吧？客厅跟阳台。其余的灯都正常，只有客厅和阳台不亮。先用电笔测试一下电压，首先测试控制线电压208伏。零线在电多少？再用万用表测试一下电压，测试火线和零线之间的电压，看指针表。100伏多一点，110伏，零线虚接。还没用力呢，就把这个零线给拽出来了。完了，零线断了，应该是打断的。正常。少量是吗？哦，没病头。哎呀，没病。哦，这是没病头，我操！头一次遇到这种故障，不是打断的，而是根本就没并线。这个电线头上还缠着胶带。看一下这根线的长度，客厅灯的线应该是从餐厅引过去的。差不多吧。把线抽出来，还能找到按线盒吗？一开始干的顺序就不对。如果零线没有抽出来，应该能找的比较准确。现在用巡线仪找到了2个点位。原始插过去，得给大枪。寻到的这2个地方都有信号，这一个是距离餐厅灯比较近的，信号从强变弱也有可能。这个地方应该从客厅过来的，这个地方也是由信号强度变弱。不是很确定，因为这个东西正和咱用的设备有个参考，具体哪还不是很确定。如果根据这个线的距离来看的话，是在这2个点位中间。那您说这个时候我是该相信设备，还是相信这根线所测出来的位置，就是在这2个按线盒中间？你要这样看的话呢，它在这边正好，这边远点哈。这边远点。啊，但是你要正常来说应该是在这边。正常来说在这里。咱地服务无所谓了。可能有人会问，明明这个线的长度都够不到这个地方，为啥测量这边信号还强呢？其实我怀疑这个线没并头，应该是没有穿过来，线太短。按正常思路来讲，这个零线就在按线盒里，谁看到都会把这个线头给它并上。坏了，2个地方都打了孔，但是都不是。用巡线仪再巡一遍，从2个打孔的位置中间看这个信号变化，这个地方信号最强，200多。可真那么举重了，就在那儿围着。50了全。距离测出来的第1个点位相差就几公分。你给路费是一样的道理，我先找个这个是没有接头嘛，先是没接头，还有一个是，很麻烦。不对呀，不对呀。你对了，好，懂啊，那就这一个了。行，往下指。拉点。看这根零线的长度也可以，为啥当时就忘了并线呢？所有线路接好之后，合闸送电，现在都亮了，客厅灯也亮了。测试一下阳台的晾衣架，也正常。经常干巡线的活，这还是第一次打脸，也算是一个反面教材。如果再遇到这种情况，千万不要把线抽出来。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大家多多指点。